是美好的一天啊，又是满满的一锅，咱们起油烧锅。哦，二年老干妈啊，有条件的来点老干妈，这玩意儿老得劲了。哦，拔鱼拔不起了，喜欢啊。好的，八爪鱼。那证明我们是志同道合的啊。哦，吃咱就吃最新鲜的啊，朋友们。现在只会摆个头灯，皮皮虾。稍微好一点。哦，大家应该可以看到，大海螺。大海兔，猫眼螺，这个虾怎么样？下锅不？红锅区，三只香啊！来点酱油。大草鱼一条，四哥抓鱼好玩。是的。来点香肉，再来点料酒啊！很简单的，兄弟们啊。搞里搞皮皮，就这样炒啊！咱们再来点生命的源泉，加点火啊！咱们下视频开吃，看不看这里的？宝宝点个赞，谢谢大家朋友们。又整上一小锅，朋友们啊！来个半熟鲍啊，鲍鱼，这里面内脏啊是不能吃的，我科普一下朋友们，教您如何取内脏啊，看到没有？感谢我人生如用手指，用那个汤勺，直接。哦，看到没有？肝和内脏都在这里面，这一个啊都是精华啊，干汤吃起来更有味道。嗯，口感鲜嫩，软糯软糯。嗯，啊，太爽了！哎，双击是勤奋啊。不爽就是走，就让消费力欠你一个人情，给我点个赞再走呗，谢谢大家朋友们。这海鲜汤啊，是主要配哈、啊，配米饭是主要配，兄弟们。这一小锅，再整个小迷你。我先爆个头吧，省得他跑了。这是大米啊，这个它太小了，还不好锯剪。大米。加米饭不在话下。嗯。哎。宝贝们。